嗨，我是老李。喜欢自己动手 DIY 的你们，不妨来和我交个朋友，让我们一起来探讨 DIY 世界。如果你喜欢我的频次，请订阅我的频道，你的订阅将是我最大的鼓励，谢谢。今天的视频，我将告诉大家要如何把这一款有显示的通用洗衣机电子版跟它改装在这台 SUP 圆形的洗衣机这是一台 SUP 自动的洗衣机，估计应该是6kg 左右了，因为它没有写。所以这个是电已经开了的电，在这里已经开了，可是 on 的时候没有 power。等下我们查看是不是它的这个 mainboard 坏，因为 mainboard 坏，如果你要换就很贵大概200多到400这样。看是不是 mainboard 坏，如果是 mainboard 坏，我们就把这个通用的电子版改装进去。这个是我从旧机测出来的，还可以用的。然后这边还有写有写一些它的这个啦，因为我没有它的图。然后等下我开它后面开它的电子版来看到底是不是电子版坏。OK， 一下子。如果要把这个 board 拿出来，这个 board 是在这个安的下面。如果你要拿它出来你就要先开这2个螺丝，这边有2粒螺丝，然后旁边这边也是有2粒螺丝，总共4粒。这样你还可以把这个盖拿起来，这整个拿起来，然后这个就隐藏在这边下面，用锁住的。然后如果我们要把这个 board 改进去，我们就有一点难度，因为这个它的螺丝洞是边边，我们只是跟着螺丝洞锁它上去就可以了。它不像这种我们开上来，这个我们可以直接坐在上面它有一个地方可以顶住的，然后这个没有了，这个它的下面是空的，下面空的，所以我们要想办法跟它绑起来先，可能用 cable 带绑在这个下面，然后就跟它顶住。不用紧，我们先试看是不是它的 board 有问题，因为这个 board 开起来的时候也 OK 看是 OK 了，不过有没有坏就不知道有可能是这个 transformer 有问题了。你看它的那个 silicone 都用到完了这样我们就把这个 board 改进去看，把它弄掉剪掉，然后再把这个 board 改进去看它有电可以走吗？它的 silicone OK。不懂这个 board适不适合，因为这个 board 只有12条线，2、4、6、8、12，然后还有这条线是 loop 的，它只是11条线。这样子如果是跟着并，它是12条线12个并，然后是1条线，然后这个它是有13条，2、4、5、6、7、8、9，这边4个13。所以不懂能不能够，不过我们就姑且 try and error。然后首先我们一定要先查出它的 power， 有可能这个是它的 left， 这个是它的 neutral。我们把那个拿出来量就知道了。OK， 我们首先就要量它的 neutral， 是这个，这样子量，用 multimeter， 然后调起风鸣声，这样。可以有声音，这个是 neutral， 对了，这个是 left。然后如果是2就不懂，2这条应该不对等下我们找看，可能2没有在这边，2直接在它body了啦。OK， 我们先把这个 neutral， 这条 neutral 跟这条 left 接进去这个 board， 然后这个显示板。controller 我们就跟它 on。OK， 证明是有电了的，然后这个是 error 不要管它，证明是有电就 OK 了。OK， 这个初步的 wiring 已经接好，然后这个SUP它的 original， 这个
original 的这个应该叫water level 的，这个 water level 的，它只是有2条 wire 这边2条 wire 啊，然后这3个1、2、3，这个 board 里面它是3条 wire 的，所以我们要换一个 water level 3个的哈。如果你没有借一条，你少借一条，它会出E4。等下我会示范给你们看。OK， 现在已经好了，我 on， 已经 standby mode 了咯。你按 start， 它就开始走了。然后我给你们看它出E4是怎样的。现在我把这条water level 第2条中间这条蓝色的蓝色中间这条移掉，然后它就会出现E4。OK， 现在中间这条water level 的蓝色的第2条，我把它移掉了哈。OK， 我 on， 它就会出现E4了，看到吗？然后我把它接回去，用手这样子接，E4就没有了。我又把它移开，E4又来了。所以这个一定要接啊，这个没有了，没有E4了。所以这个 board 它是 water level 是有3条 wire 的，1、2、3这3条 wire 了。然后这个 sub 的它只有2条 wire，2条 wire， 然后我们就要把这个换掉，这个 water level 的换去3个的这个 original 的不要用了，我们换去3个的，然后就跟它接上去就没有问题了。OK， 现在我把一条电线从这边弄来这边，我们接 water level 中间这条咯，白色的然后这一条应该是接 door switch 的，就是这个我们没有接，我们直接跟它 loop。这个 door switch 的 wire 应该是在这边看到吗？黄色的黄色的OK， door switch 的 wire。好，现在我们接好了，我们 testing。这个door switch 我们这样就直接跟它 bypass 就是讲说，即使你们这样子开着，它还是可以走的洗机。OK， 现在我们 on 测试看 ，on start 水我接上去了，它是没有蹭它没有蹭，摩托没有转，没有蹭。等下我们再看什么问题，水也没有下。OK， 不用紧，等下我们再跟它弄过看。OK， 可能是这一条 wire 你看这条 connect 全部 wire 的不管你是 drain motor valve magnet 或者 motor 都是有 connect 这条的，这条有可能是这条来的。然后因为这条比较肥我相信是，然后我就 connect 来这边 drain motor 有一个它写 pump 的，应该是 pump 的才对我就要写pump 的是这条，对 pump 的就可能是他们的 command line 来的，所以我就姑且这样子试一试因为我不是很熟，所以我就放一个这个 ELCB 在这边，我防止它跳电了然后现在我 on， 我 on 这边会不会跳电 ？OK 吗？1、2、3，暂时没有试，然后看可以转吗？转 ，OK， 还是没有反应不知道出在哪里问题，这边全部都没有走。OK， 刚才这一条我借去 drain 的应该是不对的，这一条应该是借去 neutral 的，所以我就借来这边借去 neutral 试一试然后现在我们 on 测试看能走吗？不要跳电就好了 on。OK start。现在可以转了，看到吗？可以转，看水能下吗？能下我们就跟它收拾好 wiring。水还是不能下，现在轮到水的有问题。
OK， 刚才摩托是可以转的，然后它不能进水啊。现在要把这个这个叫什么 ground magnet， 另外一个改去，因为根据它的图改去 neutral， 在这边接多一条蓝色 wire 了。现在我们 on 看测试看，对，希望没有跳电啊。哦，跳电了，哎，没有，start， 看会不会进水，开水。有没有水啊？可以进水了 ，OK， 可以进水未必可以，它的那个 drain motor 啊，未必可以出水啊。我们 testing 看 drain motor 可以出水吗？因为 drain motor 根据图是3条 wire， 不过这里 drain motor 它是2个 wire。OK， 现在我们给它看能出水吗？好 ，off， 我们只做 spin 就可以了 ，on spin process wash raise spin OK start， 去后面看可以出水吗？没有啦哦，没有出水哦。所以这个 drain motor 有一条我们也是要改去那个neutral 看 ，OK， 等一下啊，测试看啊。OK， 我已经把其中一条 drain motor 啊，就是这条的 drain 啊，改去2条咯。哦，谁我没有做记号哪一条是 drain motor， 就我们改去2条，然后我就跟它 on， spin。看能出水吗？看可以出水了。OK， 现在我们可以走 testing full 的了。是不懂 spin 了吗？我们先给它 spin 看能 spin 吗？可以 spin 的话，我们就可以走 full， 应该全部 process 就 OK 了的。哦，这些玩意儿，它 spin 的时候弄到这些玩意儿。不能 spin， 能 spin， 不过好像是不能整。如果是不能整呢，等下我们摩托就跟它倒反过来。等下我们是把那个摩托倒反了啊 ，OK， 再来试。OK， 这2条啊，黄跟红啊，原本是摩托的线来的是摩托的线，然后。这个原本是红跟红，黄跟黄的，现在跟它倒反了。看它的这个 spin 的时候，这个能整吗 ？OK， 现在我们 on process spin 而已。start， 然后这个 wire 估一下，要给它 spin 到。现在在放水哦，等一下啊。还没有转，可能我要倒反它不能走。OK 有了，它是转的不过有转快了 ，OK 了，可以了，它是有整了 ，OK， 这样子 OK， 给它 stop。它是有转了啊，我洗的时候有洗对嘛，不用紧，我们。testing 给它走看 wire 我收拾好了，不然等下它转的时候弄到 wire。OK， 这个 board 我一边是用 screw 连在它 original 的洞，screw 在它 original 的洞，然后另外一边用 cable tie 跟它绑起来，然后那个 cable 就用那个 tape 跟它来 tape 嘛，跟它包起来，然后用cable tie 跟它弄好来，这样子它 spin 的时候才不会搅到，这个 spin 的时候这个才不会压到这个 inner port 才不会弄到它的 wire， 然后它 wire 断，然后等下我们关回去，我们测试最好是 OK 啦，不然这个我又要拆起来又要加 wiring 就麻烦了。现在这个东西等下拿 double sided tape 这样子跟它粘住，
因为这个我们不可能这样粘嘛，我们粘在这边它就凸出来，因为这一排是圆形的，不像其他，它是四方形的，我们还可以粘在这边，粘在这边也不用紧，这个不能，只有这样子罢了。然后现在我们 on start spin， 不是 on start 给它走，然后它自动显水，啊。应该是选到最低啊！哇，选到这么负啊！Water level 你看这么负。我们跟它选到低去，可能 water level 我们要转反，等下我就跟它倒反来看。这我们先给它走。我现在选最低，等下一次走完了，我就跟它倒反，再选 water level 看。start。先看这次能够成功吗？能成功 water level， 我们再来跟它换个玩意儿。等下再来看了。不行啊，水快满了，它的水还没有停，这样我们就等下跟它换掉 water level 的玩意儿。然后我们现在给它 spin。对了，因为水要满了啊。你不可以再给它进水，等下它水满过头就中到里面了。OK， 现在我们给它 spin， 等下我们才换 water level 的玩意看。on spin。哎呀，对，按错了，按这个才对。OK spin。然后水就开始放水，一下它就会搅了。OK， 它 spin 越来越快了 ，spin OK 可以整了。等下我们给它走完身，我们再来看，如果要把这个多水改进去，也可不麻烦了。那个包我已经跟它锁上去了哦。OK， 不用管了。然后等下我们再来看，如果 OK spin OK， 我们就换在那个 water level 的方式，再给它走了。OK， 衣服是有干的哈。这个 spin 的功能是 OK 了，然后我们把这个盖拿起来，然后 water level 其实是不用换线，因为我忘记把它的那个 water level， 它的这条摆看到吗？这条 water level 的摆插在这边，我忘记了，等下我插了再测试一次看。原本的这个 water level 2条 wire 看到吗？2个并罢了，然后它比较小力。然后这个比较大力，它塞不下这个洞，所以我就没有塞，我就放在这边。然后忘记把这个 water level 的摆接下去，空气摆啊。现在我把它硬塞在这边了，我们测试看。OK， 那个 water level 放下去了，然后我们再测试一次，再给它一次机会啊，看需要不需要再把那个 water level 的 wire 倒反过来。OK， 现在我们 on。我们 start， 那这次称的水会不会对？看得到吗？再称哇，还是不行，这样我们跟它倒反过来先。对，这一次我把它调低了，然后它水进一点还是进了。不过我怕等下它第2次进水的时候，它还是会满过头啊，因为我是放着我扭出来看嘛。所以现在我们跟它搞歪先，然后再继续啊。OK， 我把water level 的 wire 倒反了，然后我们现在 testing 看 on start， 看它显水会显对吗？还在称还是负，所以我没有开。这样我是再试看到底是什么问题，可能要调我的 level 了。OK， 我们再试一次 on start。不过它水它还是先会到 maximum 这边了，所以我们就不要管它，给它显现，它在称。看到吗？它还在这么高。
最 maximum 了。然后我已经把这个用 Allen key 啊，这个调 water level 调到最后了啊，它的水还是会到这边，差不多到这边来差不多是80-90%满了然后我们就不要管它了，反正可能是 wiring 问题，可能是 water level 问题，可能是这个 program 本来就是这样，它每次都会走到 maximum 的，所以我也不知道它因为它有称嘛，它从的时候是有称的，我们就不要管它就给它水，反正它水会满出头就好 OK 了咯。所以等下我们给它洗了再来看如果是2次都 OK， 就证明这个改装已经完成了 OK。然后等下我们再找 double cycle tape 跟这个连起来，在旁边这边放一些 silicone 就 set 得了了。这个改装这个安装这个 universal controller board 这个安装就已经完成了咯 OK。现在我们继续给它组成。OK， 水就快要满了，不懂会不会停？我们看一下，如果不会停，就会溢出来了。这个水好像不会停这样的，怎么刚才会停呢？这样可能要 testing 看它的那个这个了，我的 level 了。刚才可能动到它就停，你看我去动它，就没有。它没有停，这样我们就要关了，换一个 water level 看，没有停这样要换一个 water level 了，不行，这个 water level。OK， 这次我又给它走了，不懂它水可以停了，停了，刚好到这边满，希望第2次它水也可以停第2次进水的时候，它水也会自动在这边停不要满过头就 OK 了。OK， 这样我们放着给它走，等下再来看。OK， 第一次的 testing 已经做完了，衣服是有干的只是它的水要满到这边而已，没有办法 control 了，可能是它的 board 它design就是这样，它没有的控制水，或者它的 wiring 有问题，或者它的 water level 有问题了，不知道。这一款是我第一次安装所以可能它就是这样子的，或是怎样，不知道。不用紧，现在让我们测试第2次。water level 我们先最低看 ，OK， 给它走，看它会停在这边吗？然后如果它 OK， 就是这里洗衣机就是 OK 了，没有问题了。开水，就这里洗衣机它的 controller board 我用 double cycle tape 把它连住了。然后旁边都放了一些 silicone 这个只是防水功能不要给它进水过来，因为它的 controller board 在边上面，怕它进水会影响到它吸音如果我们把它调，你看，调一点水，它的水就这么少，证明可能它的 water level 可能是 OK 的，只是这个它没有的自动潜水功能而已，可能就是这个样子。因为另外一种版本它没有 spring 的，它也是不能调水的，也是不能自动潜水的可能就是这样OK， 这样我们给它走，看它会不会玩得掉。这个第2次的测试已经洗完了，衣服是有干的，证明这个改装是 OK 的，只是问题它的水会满到这边，可能是它的这个 design 是没有 control 没有控制水的，没有自动显水的。然后还有一个它的 water level 你调了它也没有什么影响所以就不管它，反正是可以用然后 customer 可以选在 before 这个的时候 customer 可以选 water level， 看 customer 要选多少就无所谓了。你看，因为我 water level 你选多少，它时间也没有改，可能证明它是没有这种方式的啦。OK， 所以这一次的改装是成功的我的视频就到这边为止了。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不要忘了订阅、赞和分享，谢谢。下期预告。
下期我将拆开这个包裹啊，包裹里面是这样子的，然后是这样子的 camera 啊，我将教大家要如何安装这一款 camera 啊 CCTV 啊。安装完以后，它就像这个样子，然后你可以上网，用手机上网看你家里的情形。所以下期预告，我将教大家要如何安装这一款wireless 的 CCTV，可以敬请留意，敬请留意。